天是3月9号，然后起来吃一个午餐中餐。昨天买的半价的千吉的面包，这个挺好吃的，推荐。这个里面有辣白菜，还有自己做的麻花，还有火腿肠，然后一个馅饼，一个烙饼，然后和一个酸奶，就这样。今天天气还是不错的，然后这么晚，刚才稍微装饰了一下这个本子，因为实在找不到像样的本子了。它原本的封皮也不是这个蓝色的。上文科中偷小差，上个垃圾堆一堆，这是我爱吃的。今天天气真好，也真热，我都快干完一瓶了。Oh my god！ 我突然看到这个《极限青春》，这个是网页部曾经的综艺吗？还是关于生日？它上面是一个滑板。He Flip。网页部，开心今天有人淘宝买快递，就是这个系列买的相册，因为我不是拿了那么多照片嘛，然后就买了一个这种 PVC 还是透明的相册，圈圈的也是有圈圈。橡皮，拿是买的皮肤脱货一件海报，然后后面就没看，然后就买了一个是樱桃小丸子，一个是这个买这个叫买多少钱我也就买了10几块钱，然后小的冰箱贴吧，那个紫色的小丸子，小丸子，就是这种，它是软的，有一点相似，是有一点，这个手好奇怪，也说有一点点小黑点，然后白 T 有点脏。有点像那种外贸尾单，我原价买的东西，不建议买，毕竟可能要8、9块钱还是6、7块钱，但是那时候不是3、8节嘛，前几天，然后是有优惠券，5块钱优惠券，然后才买的，就这个。还有这个它是外面有一个那种泡沫膜保护着的，没有什么额外的包装，但是这个还不错，对，它是那种树脂的，还是沉甸甸比较分量的，比那个好多了。然后是可爱粉色的，还有这个小伙伴，这个好看。我觉得淘宝真的会很会抓人，抓你眼球，读你的心思。然后我那时候在刷这个，刷到了，它就推送给我，就买了，是挺好看的。而且这个瑕疵就还好。是它的材质的，基本上没什么瑕疵，所以就是统一的地方，这种臭臭萌萌的挺好看的，臭萌萌的。你一会儿的话我就把相册，相册，它上次还是很漂亮的，是老公的照片，就买小照片，然后把它淘宝。哦天哪，是这样子，可是大尺寸的做不了那种没有中档炫的。是这样子，就是那个，装相片装了半个小时吧，应该。但外面天已经都黑了，天哪！然后终于把这些相片都装完了，我真是天哪！是3月10号，然后我入坑差不多不到1个月吧，大半个月，然后收到了第1枚徽章，太好看了，是这个85的，再来小小的拆箱。其实我妈帮我领的快递在下面已经，但是还没有打开过。它是这种，它是防珐琅的。我现在是开了闪光灯，因为现在是傍晚，天有点黑了。然后，对我买的这个是金线的，某些角度上看也有点像黑线。我不知道为什么黑线的好像卖比较好，这个是金线的，然后它是珐琅的，稍微真的好好看的。这是我蹲的余量，然后没有瑕疵，对，好好看的。虽然说这一枚是38，然后再加上8块钱的运费，就是46，但真的好看，没什么办法。本来那家，它后面出了一个芭莎的2短，但是那个是还要等的。我就那个芭莎的我也不是就是那个双人芭莎各个地方，也有一点点心动，但是后面想想，毕竟价格也要40，然后还要等很久。然后这个的话是马上无忧就可以到手的。